哎，你好，看看吧，来看看我们家少爷啊，看看吧，来，看一下啊。喂，各位乡亲姐妹，未来的儿媳妇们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！我儿子谢思燕，正宗野生纯情大总裁，8块腹肌公狗腰，健美醒目高鼻梁，宽肩长腿赛超模，扫码试婚，附赠豪门体验卡1张。我来为您做羹汤，管家保镖全待命。试婚不满意，可7天无理由退货。你好，看看我们少爷吧。不好意思，我结婚了。2婚也可以考虑一下我们少爷啊，对。你这是搞什么？帮你重金求子啊！我都说了，你条件这么好，却在这个大街上征婚，该不会是有什么隐疾吧？你看这背面啊，体检报告，身体棒着呢。我儿子身体好，但却有一个非常严重的暗疾。好帅啊！思燕，它会让女人过敏。你好。怎么这么痒啊？我的身体好痒！你好啊！10分钟之后，过敏症状会消失的。看到了吗？我就是注定光棍的命。我要孙子！老天爷，你怎么舍得我谢家绝后啊？妈，别闹了。我好像听到一个很可爱的声音，他在叫我奶奶。妈，你幻听了，我这体质碰脸都难，更别说揍我。被我帮过之后，还是去过继承了吧。我的体质，我可能让你入狱的。爸爸，快救救小鱼！谁在吼爸爸？还不肯说？那个跟你睡觉的男人是谁吗？反正这个孩子注定要打掉了，我跟谁睡了，这重要吗？2个月前在酒店里，有个男人给了我极致的体验，可我不知道他是谁。我都吃了紧急避孕药了，居然还能……因为我是洛谢2家攒下的10世功德而诞生的祈愿福星，有我在，所有的愿望都会实现。这孩子是上天赐给我谢家的。我现在很虚弱，直到手中最渴望我的奶奶和爸爸听到我的声音。奶奶、爸爸被痊愈感的40多分钟消失掉了。就因为我拒绝了你，你就跑去跟外面的男人睡觉？罗九天，任性也得有个度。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父母亡过后，9岁的我被傅庭霄收养，他是我没有血缘关系的小叔。那天应酬结束，我扶小叔回房间。这些年，小叔把最好的一切都倾尽全力的培养，让我成为金氏豪门最令人羡慕的小公主。
小叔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好热，这房间里的温度怎么这么高？这不对劲，我和小叔被下药了。甜甜，不行，我是那小叔。有人要害我和小叔。为了保住小叔的名声，我咬破舌头跑出房间。男模是在等客人吗？陪我一晚，给你10万。你知道我是什么人吗？如果不想挂急诊的话，我去你的！都这种时候了，我怎么还回味起来了？你好，可以聊一下吗？你好，我们能聊一下吗？你好，能听到我们吗？是那晚的男人。你好，怎么回事？哦，可能是妈妈桑在拉客吧。奶奶救我！爸爸没能俘获妈咪的心，妈咪不要我了。我孙子就在这里，快走！好，先上车。哎呀，快点儿，给我追！喂，查到了没有？那辆车是傅凌霄的。傅凌霄的车。玉面金尊傅凌霄，他不是个男的吗？虽然我能听到未出生孩子的声音已经很离谱，但是我也不至于饥不择食吧？帮我查一下傅家女婿。哎，你说你把人家睡了，怎么提着裤子就跑啊？我当时睁开眼睛的时候，人就已经不见了，而且监控全换，我还在查呢。哎呀，就是你技术不行，没让人家姑娘满意。哎呀！二爷，我们被跟踪了。难道是遇到小叔的仇家了？甩掉。是。对不起，夫人，跟丢了。那怎么办呢？奶奶，我来给你指路。你下车，我来开。是。洛小姐，你确定要终止妊娠吗？你的体质很难怀孕，做了刮宫手术，再想怀孩子可就难了。你确定吗？再受孕的几率微乎其微。晴子，小叔，洛家就剩我一个人了，这个孩子很有可能是这个世界上唯一和我血脉相连的人。甜甜，你如果真的要生下这个野种，你知道日后别人会怎么戳你心良苦？往后你不嫁人，小叔养你一辈子。你养我，你就不怕我受到流言蜚语的攻击吗？有我在，没人敢伤害你。我自己一定能把孩子带好。况且孩子的父亲长得还不错，
我要生下这个孩子。太好了，妈咪愿意留下我了。小学院的力量在增强，小学院想让妈咪也听到我的声音。肚子好像动了一下，这么小的孩子也会胎动吗？我是他监护人，请按原定流程。大人不长眼的老男人，我这一双无虑肉兵，幸好我妈咪有披萨心肠，等我爸爸来了，容易好果子吃。怎么突然感觉好饿？洛小姐，请跟我们去手术室吧。小叔，我不去。甜甜，听话。9岁时，我失去所有家人，这10多年来寄人篱下。虽然这孩子不是带着我的期盼而来，但我做不出打掉自己血脉至亲的事。快，妈咪，来不及了！甜甜，放开我！我自己的孩子我自己做主。洛小姐，手术同意书已经签字了，你必须跟我们回去进行流产手术。奶奶，她真的怀孕了？下贱的东西！越发力！这就是全新的力量，宝宝要保护妈咪。甜甜，之前教你的规矩都喂狗肚子里，不许对我妈不敬。甜甜姐被送出国了6年，还真是长了一身反骨。坏女人！6年前妈咪被送出国，之前又在酒店给我妈咪下药，都是你干的坏事。妈咪，快来救我们！还不放手！有娘生没娘养的贱东西！怎么把想说的话直接说出来了？祈愿星的力量能放大人心底的欲望。老太婆一句人话不会说，全家器官挂嘴边，不孕不育每一天。你哪来这么大力气？怀孕能让人变强吗？或者说，你被小叔送出国流放了6年，真是学了不少东西啊。傅明威，你过来点。你想怎么样？我说的难道有问题吗？我的牙！小叔，我的牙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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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求你伤害我的孩子。甜甜，等你的孩子打掉之后，小叔会给你更好的人生。我好像要离开妈咪的身体了。乖孙儿，乖孙儿在哪儿呢？奶奶来找你了。甜甜怕疼，要给她用最好的药。傅先生放心，我们用的是呼吸麻醉，洛小姐会美美的睡一觉。谢少，你家里人住院了吗？那是第一豪门谢家继承人，快！谢啊！怎么会在我破相的时候遇到顶级豪门的继承人？都怪洛九天那个贱人！
结要消失了。谢少，你干什么？我侄女正在进行手术。魏小叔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你侄女的老公，职外从事。给我让开！先生，先生，怎么样？先生，是我没给够你钱吗？我记得那天晚上，我还缠着你要了很多次。看来陆小姐对我那天晚上的表现很满意。宝宝那晚挥汗如雨，妈咪已经在心里给了你5星好评，她还时常拿出来回味哦。小可，你的精神头很好。受虚弱母体的影响，小学院的力量可能发挥不出来哦。真的要把孩子打掉吗？我可以继续给你钱。在这种地方你还想要？走，带我走。别碰我！你现在是孕妇，不能在后面。夺走甜甜清白的人是你。男欢女爱，你这种封建古板的老男人，有个屁！谢思夜，我是甜甜的监护人，你不准带走她。儿子，妈，傅庭霄，在我谢氏面前，我劝你识相。谢夫人，你们没有理由带走我。你问问甜甜，她愿不愿意跟你走？小叔，我不想堕胎，你让我离开吧。洛小姐，谢谢你愿意留住我们谢氏的血脉，这份大恩大德，我们谢氏一定会记住。甜甜，你从小就没安全感，换个枕头都会睡不着。你真的要跟这个男人走？你知不知道谢思燕是？小叔，我18岁生日的第2天，你把我送出国开始，我就再也不需要附加柔软的枕头，我可以在草席上，在桥洞下呼呼大睡。小叔，我现在是个成年人，我的身体我要自己负责，请你不要再控制我。我知道你今天孩子孕了，但是你知不知道当时我如果不把你送出国，你会……好了，我肚子好痛。喂，小鬼，你还好吗？小鬼头，求求你，一定要保住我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谢谢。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，救救他！二爷，他妈，把这座医院给我买下来，把给他麻醉、做手术的医生、护士全给我开除掉。另外，召集全京城最好的妇产科专家，还有你们，把这座医院都给我控制住。是。傅先生，请你现在立刻马上离开这家医院。小叔，谢家人好吓人啊！甜甜不愿意跟我走，纯粹是在跟我较劲。洛九天跟他母亲一样，特会用手段对付男人。他小小年纪就想将你拿捏得死死的。谢家不会娶一个妄作灭门的孤女，
碰了一鼻子灰，就自然会回来的。洛小姐和胎儿都很虚弱，需要静养一段时间。我会调动谢家所有的资源，照顾好洛小姐的。你们，你醒了？我是思燕的妈妈。医生说你需要卧床静养，才能调理好身体。他们母子沦落到那种场所，估计也是迫不得已吧。谢谢你们救了我，我会抚养腹中的孩子，不需要你们负责，这样就不会给他们增加经济负担了。你不想嫁给我？我不想和陌生人结婚，更何况你还是一只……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凭你的长相，顶多也就是个头牌。就算你是京城第一豪门大少爷，那也不是我喜欢的人。哎呀，姑娘，你要不要再考虑考虑啊？即使你不喜欢我儿子，可是你不想给肚子里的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吗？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早就离开我了。阿姨是过来人，你相信我。相比之下，这世上最可靠的就是骨肉亲情。孩子跟着我一个人，确实。你放心啊，有我在，谢家绝对不会亏待你的。好，我跟你结婚。哎呀，这就对了嘛！但是你也得答应我，从此贞操上锁，不许再做这种工作了。等我把孩子生下来，你就安心在家带孩子。你说什么？我会养你的，你就在家做点体力活，别再出去抛头颅。嘎嘎嘎！门前大桥下游过一只鸭，快来快来数一数。你居然把我当成……哎呀，太好了，阿燕，终于有人要你了。妈一直以为你得打一辈子光棍了。妈，你知不知道他把我当成什么？哎呀，那又怎么了？即使你是一只鸭，洛小姐她也不嫌弃你。这世上还能有比洛小姐更好的孩子吗？洛小姐，医生说你胎象不稳，还得再静养2天。等你出院了，你就跟我们回家。我们呀，在山上有一个4间房，能住好多人呢。阿姨，谢谢你愿意收留我。你和这孩子来得突然，阿姨也没有准备什么见面礼。你愿意养我儿子，我这有点小玩意儿，兴许你能用得上。这个可以用来拴住我儿子。你在吼什么？还有这个，应该也用得到。妈，你包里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AI 查询的钢丝球，又名富婆快乐球。钢丝球的话语是富贵和隐忍。你可以用它在我儿子身上刷尽生活的狼狈，抛光爱情的棱角。这个还能这么用？那我下次试试。在医院期间啊，阿燕都会在这里陪你的。阿姨这边还有点其他事儿，得先走了。阿姨慢走。妈，谢家有后了，儿子也终于有人要了，我得赶紧回家准备准备。谢家剩下，等着迎接少夫人进门吧。养孩子要买好多东西，把你家地址给我吧。给你。这个地方的确人迹罕至，小叔之前叮嘱过我，
说不让我靠近云栖山。我银行卡被锁了，一定是我小叔锁的我银行卡。就这还要包养我呢？我很贵的。我在国外有开设我自己的小金库，养你这个小白脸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别碰我！我是让你贞操上锁，不是让你连金主都碰不了了。我体质特殊，我一旦和异性发生接触，就会让对方出现过敏反应。你现在怀着身孕呢，坚决不能出现任何的闪失。过敏？2个月前，你把我睡了，你跑那么快，不是去挂急诊了吗？我没有过敏。妈咪是爸爸的真命天女，她是这世上唯一不会对爸爸过敏的人。等一下，你确定那天晚上你没有出现过敏反应？如果我对你过敏的话，那应该有你基因遗传的孩子在我身体里面也活不久。要不我们摸个手试一下？你真的没有出现过敏反应？现在你不能躲我了吧？思妍，你别这样。这下你真的可以饲养我了，只有你才能把我喂饱。哎，你别这样，我不能呼吸了。哎，你先起来。爸爸，你可别失去理智，小小的我如何承受大大的你？不好意思，你听妈话了，有我在，爸爸你就是心有余而力不住。那个，要不你下去？金主，我给你也是，你来陪床，让你睡地板好像也不太好。你离我近一点，不要，我身上暖和。小疙瘩，你妈咪现在在想什么？脚肉是烫烫的，男人要爱正正的。小叔，不要把我送走，不要！小祈愿是以快乐和幸福作为养分的，可妈咪的心是碎的，再这样下去，小祈愿最多只能在妈咪的肚子里待3个月。他梦到什么？怎么这么痛苦？小祈愿把妈咪的梦境分享给你。好久不见啊！来，生日快乐！为了庆祝你的成人礼，小叔可是请了半个金圈权贵呢。谢谢你啊，明威，希望你是真心祝福我。洛九田，我会送你一个终身难忘的礼物。
这洛家小姑娘和婷霄，不是的，这些照片是因为角度问题，我没有对小树做任何逾矩的事情。婷霄当初好心收养你，你却对他产生不一样的感情，还敢给我写恐吓信威胁我，逼我跟婷霄退婚，你还真是不要脸啊！我没有写恐吓信，你解释吧，我这儿还有录音呢。小叔要和沈家千金订婚了，我难过吗？当然了，小叔和千一姐订婚，他就不再独属我一个人了。我真不想长大，我希望小叔能永远陪我。不要！这女孩子是干嘛的呀？才不要！我没有，你年纪轻轻的，你竟敢多语言！我今天就告诉你，这个荡妇不知廉耻，勾引别人的未婚夫！我告诉你，你今年18岁是吧？我今天扇你18个巴掌，让你长长教训！你真是个不知廉耻的荡妇！妈咪被沈清一连扇18个巴掌，在过完18岁生日的第2天，妈咪就被傅庭潇送去国外6年。傅庭潇就这么眼睁睁看着他被扇巴掌，还把他送出国。那他这6年在国外待的怎么样？我能让爸爸感受到妈咪在国外的经历。好的。妈咪一到国外就被抢走了行李钱包。是有人真的在实时的想见面？是傅老太婆授意底下的人给妈咪一个教训。妈，滚开！没什么。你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？从今往后，我会给你和孩子一个温暖的家，再也不会让你寄人篱下，也不会颠沛流离了。谢华贵，你还能从良，证明你是个好人。我可不是什么好人，我会让所有伤害过你的人都付出惨重的代价。听你的歇思夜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？还让不让人休息了？哇，好温暖的床垫啊，好软的。越过雄壮的高山，我走过阡陌纵横的梯田。一大早就滚不老好的，妈咪心潮澎湃，我就忍不住想高歌一曲。爸爸，你心里说他的手脏了。觉得手脏了，那你在我脸上擦，你在我胸上擦也可以。不愧是顶级头牌，天生就是吃这碗饭的。喂，阿燕，洛小姐恢复的怎么样了？一大清早就在我身上上下其手，她恢复的还不错。
奶，小七月好想你啊！小琪呀，奶奶也好想你呀。我现在呀，就跟你爷爷一起去医院接你和妈妈啊！我真是一刻也等不了了，我要亲自去接我的金孙和儿媳。你真能听到咱那魏主事孩子的声音？等把洛小姐接回来，你就知道咱们小金孙有多厉害了。走，出发，去医院。爸，您放心，谢家好不容易给我们留了个吃几位护的机会，我绝不会让谢四爷有后的。我们父子俩隐忍多年，绝不功亏一篑。先等着。好。明明是你勾引我，大清早的就让人口干舌燥。我妈咪想喝水。要我喂你吗？愧是干内行的，服务好又贴心。陆小姐愿打转身道，她心里想什么我都知道。来，这个呢是给你的彩礼，里面有10万块钱。我知道你是头牌，随便出几次台赚的都比这个多，但那个毕竟是吃青春饭的，长久不了，而且损伤身体。洛小姐可真贴心呢。我既然要养你，就一定会把你和宝宝养得好好的。但是洛氏的产业一直由我小叔代管，我得把他们全部要回来。先拿回几栋写字楼。爸爸，妈咪的手机里有监听器。先不打草惊蛇。我听说傅庭霄所用的公司是你洛氏。你消息怎么那么灵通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他之前伺候过的富婆向他透露。婷婷宝贝，你所失去的一切，老公都会给你夺回来的。他这人还挺热心的。那个，你别去招惹我小叔。你就这么在意傅庭霄？我只是不想让我肚子里的孩子没有爸爸。原来他自己的手。我去给你买早饭了。哎，对了，我想吃林记的小笼包，但是那家经常排很久的队。算了，你随便买一家吧。哦，给你买。夫人，先生，你们来了。少爷他刚出去，说是去给洛小姐买早餐。我带了点家里厨师做的早餐，也不知道合不合洛小姐的胃口。我们先上去和洛小姐说说话。对了，没有什么奇怪的人来打扰洛小姐吧？没有，医院已经属于谢氏，我们不会让其他人进来。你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沈清一，对了，他好像是这家医院皮肤科的医生。这是庭霄托我给你带的，是堕胎药。这是什么？庭霄托人用专机从国外给你带回来的特效堕胎药，他很疼你，连堕胎药都给最好。这药吃下去之后，就能让你无痛流产。
凌霄还说了，你要是想回到他身边，就把这颗药给吃了。你之前做过的事儿，犯过的错，他都可以替我补救。我犯什么错了？你对自己小时萌生出不该有的心思，难道还没有错吗？我早就改了。前面18个巴掌还没有扇醒我吗？不喜欢我，为什么会感觉到呼吸困难？我劝你赶快把这药吃了，别逼我对你用强的。傅庭晓给了你什么好处啊？把他的孩子打了，我去跟你准备婚礼。庭晓，你为什么执着于打掉洛九天的孩子？她怀的可是谢思燕的孩子，嫁入谢家是全天下女人最好的归属啊！天天养在我的名下，我不会让他脱离我的掌控。我看到你的检查报告了，你这个孩子没了之后很难再怀孕。一个无法生育的女人能对我造成什么威胁？给我抓住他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奶奶，救救小七月，救救妈妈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凌霄可真是把你给宠坏了，连他的话你都敢不听。小叔凭什么那么对我？傅庭晓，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们！甜甜，听话。为了护住你，我甚至可以娶一个我不爱的女人。竟然敢咬我，贱人！谢少，敢动我老婆，我看你沈家不想再进社会。谢思燕，你快把手撒开！我还想多抓一会儿。怎么这么痒啊？沈医生，你违背妇女意愿，强行逼我打胎，这件事人尽皆知。偷偷直播有什么用？又没人看。居然有100万人在线，怎么可能？这么短的时间，怎么聚集100多万人？当然是靠我齐远福星的力量啦！谁敢动我儿媳妇？谢夫人，沈医生，还请你对我婆婆放尊重一点。你现在的一言一行，可是全网都有人在看。哦对，差点忘了，你做不了医生。甜甜，我来教训他。荣阿姨，我小叔向来爱用雷霆手段，你还是不要牵扯进来比较好。洛小姐她不知道我身份，却处处护着我。甜甜，我们要变成一家人了，你和我们谢家是一体的。你知道她肚子里怀的是谁的孩子？谢夫人，庭霄可是洛九田的监护人。甜甜已经承认，一个毫无血缘关系的小叔，控制欲太强，就会显得不太礼貌。给傅庭霄打电话。哦，对了，不用，把你手机给我。你要我手机干什么？傅庭霄，我知道你在手机内里，可以跟我说话。难道小叔在我的手机里装了监听？你说你在医院外面待了1天1夜了，老人味儿都演出来了，还不赶紧回去洗洗睡？现在我要带甜甜回我们谢镇，你要是不会管我变心了。我的手机，我给你买了最新款的手机。你花200块钱把窃听软件卸了就好，干嘛浪费钱？我老婆呢，就
最新的设计，最亮的房间，穿最亮的衣服。吃什么我什么都有。我给你买的早餐到，快吃吧。这些人我来处理的。谢少，我只是一个传话的，我求求你放过我好不好？这真的是临界的小笼包，你怎么这么快买到的？我给前面排队的人给了200块钱，让他们去买其他的。我给你的钱是让你这么花的吗？我的老婆她就该这么做。这怎么不是临界的小笼包啊？那家永远在排队，我让王妈买了其他家的。乐小姐，你有的吃就很好了，要学会知足，明白吗？在小叔那里，我永远吃不到自己想吃的东西，我的需求得不到满足，我的感受无人在意。很好吃，但是下次不要花冤枉钱了。好，以后你什么时候想吃，我就第一时间让你吃到。灵溪的老板已经被我请去谢诊。谢少，谢夫人，事情我都已经了解了，非常抱歉。道歉有用吗？还要警察干什么？你们要快给谢少道歉！一口一个少，难道沈院长也常去那种场所吗？谢少，洛九天根本不配嫁给你，他品行不端，爱慕跟自己毫无血缘关系的小叔，几次都想爬上傅庭笑的床，他因此不择手段给自己的小叔下药。全京城的人都知道，洛九田的品行不佳，要是她嫁到谢家的话，恐怕全京城的……我们谢家的荣耀不是一个女人给的，也不会因为一个女人荡然无存。你说是九田给傅庭霄下的药，你有证据？我当然有证据。2个月前，乐九田陪庭霄去应酬，他把庭霄带到酒店房间之后，在香薰机里面放上助兴的药。如果不是他现在攀上了谢家的高枝，她一个姑娘肯定会抓着庭霄不放。还有，你们为什么会觉得她肚子里怀的一定就是谢少的种？说不定她的肚子里面怀的就是一个违背人伦的野种。你的意思是，2个月之前是我在酒店给小叔下的药？你终于肯承认了。我给小叔下了药之后，我又跑出房间去跟谢思燕睡觉。我这么做的目的是图……这其实是你和傅老太婆、傅明威还有沈清一联合设计的大大的阴谋。别以为你把聊天记录删了，最终就不存在了，小情愿能够恢复。把他手机搜出。是。不用搜，我自己交。你们尽管查，我沈清一行得端，坐得正。青爷，舍不得孩子头不着狼，要想让庭霄彻底和洛九天撇清关系，就得让洛九天成功爬上庭霄的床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只要我们帮助洛九天把那层窗户纸捅破，小叔就会厌弃他，不再管他扫了。往后，小叔就属于清清一个人。这不可能啊！我把军粮都已经烧了，这银哪来的？青衣，你都做了些什么呀？这2个给你发语音的女人，她是谁呀？是你联合傅老太和傅明威一起给我和小叔下的药。傅庭霄这人，我有所了解。你说，他要是知道
他的未婚妻跟他的家人一起给他下药了。先生，先生，我求求你把手机还给我，我再也不针对我再也不针对洛小天了。下药是傅老太太派人去做的，我只是知情，我没有参与过呀。看来你过去没少欺负甜甜。洛小天，对不起，这才都是我的错，你就让先生放过我吧，好不好？这件事要是让小叔知道，他也不会轻易放。你求我没用，现在证据在谢思燕手上。如果傅老太太和傅明威知道这件事，也会对你进行反杀。在多方围剿之前，还有时间。爸，我们我们家缺花蛋了。秦少，怎么把傅家也给得罪了？我这院长算是看到头了。快走！怎么不多吃点？吃不下了。你这人怎么这么坏？现在事情还没有闹到我小叔那儿，沈清一就已经慌了。傅老太太为了掩盖罪证，肯定会对沈清一下手的。她呀，以后是没有一天安生日子过。就算他日日夜夜活在恐慌里，也抵不过你在国外惶恐无依的6年前，我在成人礼上的遭遇，的确是闹得人尽皆知。从今往后，你的未来一片坦途。少夫人，少夫人，只要我谢家不倒，就没人敢欺辱你。从今往后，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因为你是我谢家未来的女主人。等等，刚才沈清一一口一个谢少的叫你的时候，我就怀疑你。傅丁香没跟你说过吗？在商场上压他一刀的，永远是我谢家。小叔不让我沾染商场上的事。你被傅家从小养大，就没有接触过圈子里的人吗？我很少去圈子里的聚会。小叔说他不喜欢我变成明威那样花蝴蝶一样的名媛，所以京师的权贵我一概不知。京市里人尽皆知，你被傅鼎霄宠成了小公主。小叔确实对我很好，在我父母去世之后，我的生活质量也没有下降，我就像被他养在温室里的花一样。我会把你重新养一遍，我会让你知道真正的宠爱是什么样的。真是有了新娘，忘了旧娘。阿燕的眼神啊，从来就没离开过那姑娘。夫人啊，你怎么能确定这洛小姐肚子里怀的就是大少爷的孩子？苏管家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夫人有所不知，这洛小姐在京圈的名声可不太好，加上刚才闹了那么一出，的确好像是被人算计。加上大少爷体质特殊，从来没碰过女人，我担心他被骗了。老苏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，我也一直觉得你能听到胎儿的声音也太过于神奇了。爷爷，先生，快拿开！爷爷是谢家的血脉哦，说到我们之间的共鸣了吗？我感觉到我的胸口暖暖的。苏国以前不会懂话，我也没见他在背后嚼人舌根。
因为小老头想让自己儿子抱上豪门的机会落空了。叶璇，你说苏博的儿子傍豪门是什么意思啊？因为爸爸碰不了女人，苏老头就和自己的儿子打起算盘，想把爸爸给掰弯了，让爸爸爱上他丑的儿。什么？岂有此理！先生，你这是……老爷子，冷静。这是你脸上有一只大蚊子，怎么可能有？这就是祈愿福星的力量，能让爱我的人心想事成。先生，谢谢你啊！就是下回手能不能轻一点？我要是下手不重，怎么能打死蚊子呢？这个先生突然对我笑得这么瘆人。哎，你说，秦玉，你没把事情办妥，怪你。但该对谢思燕说的话，你都说了。像谢思燕那样的天之骄子，我不介意我和甜甜之间的关系。婷霄，洛九田对你的心思众所周知，不止谢思燕，谢夫人和谢总也都知道了。甜甜在那样尴尬的自己下，他会回头来找我。谢思燕知道甜甜的心不在他那，怎么还会抱着甜甜？秦玉，婷霄，我为了你已经得罪了谢家了，我和我爸的工作也都保不住了。你为我的付出，我都看在眼里。我们的婚期定在下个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和薛满意的死期有什么区别？一旦让他知道你联合傅老太太，我得先稳住傅婷霄才行。婷霄，我跟你订婚8年，你肯跟我结婚，我真的很开心。但是这婚礼就定在下个月，是不是太匆忙了？不会，你回去好好准备，明天把婚礼请柬送到谢家。明白了？他是想拿自己的婚事逼着洛九田回到他身边。婷霄，你对洛九田到底是什么心思？我答应过洛大哥，会照顾他一辈子，只有我能给他最好的归宿。先不回家了，我妈应该在家里准备了很多东西，但那些都不是甜甜亲自挑选的，兼具谢氏名下的身份，只有你亲自挑选的，才是你最喜欢的。你个大骗子，把我银行卡还给我，自己有钱还让我拿小金库养。请问洛小姐之前掉的是哪张黑卡？这都不是我的。真是个诚实的好孩子。那这些黑卡就都是你的。你还我的那张，你给了我的，就不许再收回去。我给了你，也不会以任何理由再收回去。我是夫妻。我们现在还不是夫妻，但是你马上就要有老婆和孩子了，所以你得手难得，得自爱。我真的不是做那种工作的。再说了，我哪里不自爱了？你刚刚是故意让沈清一碰你的手。他的手瞬间就红，我还想让他的脸肿成猪头呢。笨蛋爹爹，妈咪已经喝了1大缸的醋了。
你甚至很不了解。男人不在，就像烂白菜，男人没清白，人家算白来。晚饭接下位，只有媳妇对。你干嘛？蹭，让我身上沾满老婆的味道。那你听好了，以后不能再为了让异性过敏，让他们随便触碰你的身体。遵命。从今往后呢，我的身体只有老婆你能碰。这样会不会有点失宠人家？是有点。为什么说对不起？你要学会在我头上作威作福，知不知道？可我小叔以前从来不说。封建大爹身上单位重，我就喜欢你骑在我头上。可惜妈咪还无法听到我的声音。你不知道，弟弟刚才被你一拽领带，尾椎骨都爽到发麻。他心里想什么？想亲你。I remember that, no perfection. Although I pretend not to be her, let you break my heart. I still think of that, no perfection. 怎么觉得只要和谢思燕在一起，我整个人就在高速上了？谢少，欢迎莅临灵宝斋。把你们这儿最贵的钻戒拿出来。好的，你要给我买婚戒？新买的临时的戴着，正式的婚戒呢，我已经让人去拍卖行里找了。妈咪喜欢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哇，好难挑出一个自己喜欢的呀。这些我全都要了。你搞小商品批发呀？我不需要你为了挑选一个自己最喜欢的，而舍弃一些一般喜欢的，只要能入得了你的眼。谢谢先生，我这就把这些钻戒全都包起来。麻烦了。我真是个纯纯公举，傅提潇就是看谢少的车停在这儿，才让我跟着他进来的。乐小姐，谢少，这么巧啊？哟，傅总也是来看婚戒的。下个月准备和青衣结婚。甜甜，你帮青衣选个钻戒怎么样？傅总是要戴老花镜了，怎么能把我家田宝看成店员呢？此人绝非善辈，爸爸你要小心。和甜甜生活多年，她最了解我的喜好。既然小叔想让我挑，那我就给你们挑个对戒吧。这个我来买单。烧我的可。知己需要我真情。大男人撒娇的文明实在让人难以抗拒。这个是我给小叔和沈小姐挑的新婚礼物，我怎么感觉暴风雨要来了？不会吧，这外头明明艳阳高照的。这2枚对戒呢，很符合小叔和沈小姐的气质。祝2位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够了！别怕，你小叔更年期到了，甜甜给你们挑了新婚礼物，你也给我和甜甜送个礼物，不如小叔帮我们挑个对戒怎么样？谢思燕，你在挑衅我？看来小叔并不祝福我和甜甜，不过你和甜甜并无血缘关系，你的祝福一点都不重要。大坏蛋想戳死你的心都有了。鹿死谁手？店员，
把这些都打包好，直接送去云栖山谢尘。是。买这么多啊？这样，甜甜就不需要费心挑了。你觉得你用多少时间可以追得上我和甜甜一起相处9年的时光？你给他买那么多东西，根本送不到他心坎上，你根本不了解他到底想要什么。我只知道，真心喜欢一个人，是不会忍心看他吃一点苦，受一点伤。你如果真的在乎他，就不会看到他一个人在国外风餐露宿，孤苦无依。你还在怨我把你送去国外？你在国外，我一直暗中派人保护你，我让你住曼哈顿豪宅，每个月往你卡里打钱。你在谢思燕面前卖惨，就是为了得到他给你刷卡花钱。你知不知道，他那几百万对他而言根本微不足道。我在国外被抢劫，你现在怎么想？已经不在。婷香，你怎么了？我要让你看看，甜甜她更在意谁。婷香，婷香，你怎么了？他是装的。谁在说话？妈咪身上的伤没愈合，导致他无法和我链接上。应该是我出现幻听。谢思燕说的对，我不该反复回忆小叔给我的关爱和痛。我们走吧。哎，小叔，上了年纪呢，就记得多体检，早发现早治疗。就因为我要打了他的孩子，甜甜还在跟我置气。你们怎么还在逛这家店呢？别挑了，让店长把店里所有的饰品全部包上，带回谢宅，别把我们甜甜累着了。我给我的小金孙啊买了些衣服，不知道你这个当妈妈的会不会喜欢呀？这也太多了吧！小宝宝长得很快的。不多不多，满城的婴儿衣服呀，都让我买断货了。我还通知各大商家赶紧给我备货。啊，对了，甜甜，你说的对呀，这小孩子呀长得很快，我们呀还得赶快过去再买几套。对对对，怎么不给我妈咪买衣服呢？买，通知下去，让各大品牌把当季的衣服和未发售的成衣都送去谢宅，再找几个模特和甜甜尺码差不多的，让他们帮甜甜试衣服。是。乐九田在傅家可没有这样的待遇。马屁拍在马腿上，甜甜从小不爱打扮，从来不喜欢张扬。谢谢叔叔。你是我们谢家的儿媳妇，理应拥有这些。她只是不擅长当面拒绝人罢了。哪个小女孩不爱漂亮的小裙子啊？妈咪自小寄人篱下，看人脸色，只要穿新衣服，傅家老太婆就像身上被啃掉一块肉似的。傅家怎么说都是这个圈里有头有脸的家族，怎么这样苛待罗家的遗骨？我看那个傅家呀，就是对外宣扬的好听，让大家都认为他们把甜甜捧成了掌上明珠。哎，你是没看到他们在医院嘲讽甜甜的那副嘴脸，真是难看。傅家欺负我们家儿媳妇，不能就这么算了。虎妈宝来了，一定要给不知天高地厚的傅家人坏果子吃。
叔阿姨好像在商量什么大事。小孕妇，你只需要安心养胎就好。林笑，69天给我们挑的戒指还挺适合我的。谁让你答应？脱下来！林笑，你弄疼我了！这是他给我们挑的对戒，我怎么就不能戴了？他们选的太便宜了，我给你买更好的。到底是太便宜了，还是我不配戴？欢迎少妇人回家。你们好。我听到苏子杰在心里说妈咪的坏话。你能怀上孩子，已经胜利成功了。苏管家的儿子怎么会对甜甜有敌意？爸爸，你还不知道吧？因为你碰不了女人，苏子杰去百万女哦。怎么了？我和谢思燕之间怎么除了负距离之外就都是零距离呢？爸爸，你加一个满门抄手，否则后患无穷哦。苏子杰，哎，少爷有何吩咐？我打算升你做主管。哎呀，少爷，这您是打算以后留我在您身边做事？我很看好你啊，以后你就在太区分公司公关部主管的位置上好好努力。太区？明天哦不，今晚就走。我支持阿燕的决定。苏主管在，回去和你儿子好好告个别吧。好嘞。这么小子，还不赶紧谢谢大少爷重用啊！少爷这是要赶我走啊？不会的，咱们在大少爷身上下了不少的功夫，只要你功成名就回来，将会是大少爷身边的第一人。小鬼头，这里还有谁和苏不是一条心？陈平、徐子豪，他们都支持苏子杰的谢家上位。陈平、徐子豪，给你们放半天假，今天陪苏子杰去机场。是。心里果然有我，特意让我两个兄弟来送我，他心里是这么想的哦。新的人快来，出来让家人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因为昨晚陪我，所以身体不舒服？新的人可以不用来了，我有点介意。我们回房间，你给我好好收拾。妈咪小心！妈咪小心，台阶湿滑。怎么了？你快放我下来，保镖都在看着呢。苏子杰事先在台阶上抹了油，他想让妈咪摔的，想害死本宝宝。苏管家，你走前面，给少夫人领路。是。骆九田都被少爷抱怀里，还需要我给他领？少爷请。呼呼，恶人自有恶人磨，苏管家你好自为之。这台阶怎么这么滑？那要是刚我走上去，岂不是父债子偿？来人，把苏管家送医院。是。他这得休息个把月吧。正好，新的管家和他来交接。要不是因为小祈愿，我都不知道我们家居然已经危机四伏。小祈愿啊，真是我们家的福星。但是小祈愿说过，甜甜现在的精神状态不是很好，如果她没有办法在咱们家感受到幸福快乐的话，那祈愿福星
会消失在他肚子里的。那我们得赶快对小甜甜更好些呀！我这就通知谢家商家，要把小甜甜捧在掌心里。你要不要先把我放下？你不累啊？你是不是对我的体力有什么误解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爷爷，这是我小姑，这个不认识。思妍，你有孩子的事情，我已经听说了。借红包呢？谢爷爷好。红包我没有准备，你不用叫我。思妍，这位是庄家千金庄静月，也是我最得力的秘书。小姑，你要是想跟我谈工作的话，等我把甜甜安顿好再谈。静月也对你的身体不过敏。我已经拿你的衣物让静月贴身试过，也带她去医院做了过敏测试。你碰不得女人这种情况实属罕见，但天下的女人千千万，总有几个女人对你的身体不过敏。小谢总，你可以跟我握手，就知道明总说的是不是真的了。小谢总握过我的手之后，我没有出现过敏反应。不错，小谢总，请你让我留在你身边吧。可以。明天起来谢家上班，负责给甜甜打理衣物、被褥和其他生活用品。你的衣服、生活用品我都可以包，但是我又不想让其他男人帮你打理。爸，咱们家为什么不能有？没事，那什么，我这就派人去巴提亚，你找几个。哎，这不用，这不有现成。谢谢，把条件这么好的借给我用。哎，小谢总，你的意思是让我给他当佣人？我刚把甜甜带回家，小姑就把你带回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慧敏，你考虑的真周到啊！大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静月在我手下5年，已经被我培养成公司高管的位置，她的能力有目共睹。再加上她是庄家的千金，你不觉得她很适合做谢家的少夫人吗？庄小姐，你也是这么想的？前段时间，林总就要把我介绍给小谢总，但小谢总忙于海外工作，我们一直没有遇到。洛小姐意外怀孕的事情，明总也跟我说了。正好，像我这种事业型的女性，根本没时间怀孕生子。等洛小姐的孩子生下来之后，我一定会将她的孩子视为己出。庄小姐，我不是孕母，没有人可以把我和孩子骨肉分离。洛九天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都什么年代，还想借宰上位，母凭子贵吗？这个豪门圈啊，都知道，洛家就剩你一个人了。思妍，你可要想清楚，一个孤女对你的事业有什么助力吗？我们谢家的少夫人就该是天之娇女。爷爷，是你授意小姑这么说的。庄家跟我们是世交，静月是我看着她长大的，她年幼的时候我还教导过她。阿燕，你不会忘了傅庭霄在商场上给我们使了多少绊？我看这个女人能怀上你的孩子，就是别有预谋，说不定到我们谢家就是和傅庭霄里应外合。老封建的话，你别往心里去。阿恒，你在说什么？他说你是老古董。剩下的124给我打电话，
告诉他们应有不动，从博物馆里跑出来。阿燕，你娶了骆九田，腹背受敌不说，他能担得起未来谢家主母的重任吗？景月是我给你选的，最适合谢家的孙媳妇。骆九田，你把孩子生下来，我给你一笔钱，你拿着钱离开便是。我谢家绝对不会亏了你的孩子。你是在呜什么？本圈星想说，按天定命数，妈咪是这世上唯一对你不过敏的女人。那多少我在这里算亲戚啊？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对爸爸不会过敏的异性，要么是你的天命之女，要么是和你血脉相连的亲人。靖康大老爷，冤枉啊！靖康大老爷，冤枉了！你生完阿燕之后呀，为了免你再受生育之苦，我都结扎了。那个庄景玉到底是我们哪个子亲戚？圈子猜测，但办法总比困难多，验个 DNA 就真相大白了。先帮你打扫寝室。行，今天你先住下吧。思燕这是接受我了，你一定要好好把握，我一定会给你创造机会。回房间，我再跟你好好解释。谢思燕，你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我在国外偷偷学了金融，虽然还没有拿到学位，但是我已经学会打理爸妈留下的产业了。小公主，怎么学个金融，还偷偷摸摸的？小叔不让我学金融，他想让我学跳舞和艺术鉴赏。我有在好好完成他交给我的学业。当他得知我还想选修金融的时候，就一通电话打到了校长办公室。陆家产业都交给你不来打理，那谁来打理？小叔说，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来做，可我也想成为专业的人。傅丁香，这是折断你的翅膀，让你成为温室里最娇弱的花，以后也只能依附于他。我不会再把命运交给任何人了，包括你，我的身体，还有我生下来的孩子，都要由我自己做主。你眼中的我，我成为的你。如果生活是把婚前协议签了。好。妈咪在心里倒吸了一口凉皮。谢思燕，你疯了吧？我们两个还没领证呢，你就在婚前协议里把你的财产全都给我了。你不是要包养我吗？那我得身无分文了，你才能包养我吧？可你是谢家的继承人啊。你有没有在某一刻觉得，你进入谢家后，我是你养的小白脸就好了？他是我肚子里的蛔虫吧？你养我养孩子，反而比现在遇到一堆拦路鬼要强得多。你想养我，养一家子人，那我给你创造条件，这样你就是谢氏股份唯一的受益人，我给你当打工仔。你这么做是不是因为你碰我不会过敏？可是现在另一个不会对你过敏的女人也出现了，谢思燕，我在你的世界里并不是特殊的。你这样想，那就更得把婚前协议签了，这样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你和孩子都是第一受益人。签了。
好。那你以后可不能反悔啊！这份协议生效之后，你以后要是惹我不开心的话，我随时能把你踹了。我如约到你的身边守候。宝宝好凶啊！你来干什么？我亲手做了甜汤，想让你们尝尝。思燕，我不是故意打扰你们的，我不知道你们伺候什么。我马上就把碎片收拾干净。他这是在勾引？是狗狗的勾引，2个月的宝宝不能看。好了，别讲。他这是心疼我。上钩了。好了，可以走。得来全不费工夫。你在收集庄小姐的血迹？甜甜真聪明。为什么这么做？认清。甜甜。谢家今晚有异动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谢恒秘密托人送了2份检测样品去做亲子鉴定。知道是从谁身上采集的检测样品吗？属下只打听到那2份检测样品是从谢家大少爷的房间里送出来。今晚他房间里就待着2个人，一个是他，另一个是洛小姐。谢恒是打算给甜甜的孩子和谢思燕做亲子鉴定？很有可能，那2份检测样品都是血液，谢家应该抽的是洛小姐的静脉血。他们要做亲子鉴定，才能对甜甜腹中的胎儿彻底放心。那正好，让检测中心的人确保2份检测样本没有血缘关系。这样的话，那洛小姐岂不是会被赶出谢家？那不是正好吗？傅家大门随时对她敞开，甜甜她会主动回来。是。为什么没放盐啊？平时只要我咳嗽，甜甜就会在温水里加点盐给我喝。我这就去放。这盐放多少？不用了，下去吧。是。甜甜很快就会主动回来的。讨厌，怎么有电话呀？让人惊梦。我又听到了一个好可爱的声音。喂，洛九天，听说他发烧了，嘴里一直喊你的名字。
你就因为这个给我打电话？你是医生还是我是医生？你不是没见过他烧糊涂的样子，根本不让人近身，再不给他打退烧针会出人命的。陆九田，你就过来一趟吧，老太太和明威都已经睡了。再说了，有停销的人守着，他们会封锁你过来的消息。好，我现在就回去。唉，这世上又多了一只伤心小狗啊！谢少，紫嫣，还在测试我是不是真的熟睡？别急，要走就走吧。我除了做个熟睡的账，我还能怎么了？这能忍得了？老公，你能不能帮我个忙？我睡着了，就是对你最大的帮忙。陪我去趟傅家好不好？真的？现在？刚刚沈清逸给我打电话，说我小叔发烧了，想趁他神志不清的时候，回傅家把我的户口补了。走，现在就出发。这世上又多了只快乐小品。陆九田已经答应过来了。你做得很好，接下来还要继续麻烦你。老男人，算计小姑娘算什么本事？陆小姐，你来了。这位是谢家保镖。你不是一个人从谢家出来的？那谢少知道你来傅家吗？阿烟不知道我来看小叔，但谢家安保森严，我又怎么能瞒得过保镖呢？这个是谢家保镖队长，他开车送我过来的。毕竟我现在怀着孩子，我一个人他不放心。哦，好强的气场！谢家的保镖都是特种兵出身的。阿叶这才短短几天，就叫得这么亲密了。啊，洛小姐，你快帮我摁住停销吧，我一摁他就会反抗。我现在怀着孩子，我怕小叔意识不清醒伤了孩子，这种力气活还是交给保镖来吧。妈咪，爱你哦。知道老男人体温正常，爹爹他没发烧。原来是半夜装病，引诱我老婆来见。这书让我没来好好伺候你。偏偏为了这个孩子，连我都不愿意照顾你。我来扒他裤子，你给他打针。哦，好，我这就过来。这个人的声音好熟悉啊！少夫人，你还是把脸转过去吧，我可不想让你看到老男人干瘪的屁股。好紧张的保镖啊！啊，傅总的屁股也没有很看瘪吧？为什么不抓我的手臂？谁让你观察我屁股的？这么羞耻的姿势，你说我屁股再怎么翘都无济于事。打完了吗？啊，打好了。沈小姐，你先回吧，我一个人照顾小叔就行。好，赶紧溜了，这里的人我一个都不能得罪。你在对我小叔干什么呀？听见他在关心我。爸，我在照顾他。安心睡吧。爸爸，
你心里是在说安心的去吧？好了，我们找东西。你找那边，我找这边。好。他们在找什么？找到了。户口本就在保险柜里。小说会设置什么样的密码呢？密码是妈咪的生日哦。你实现你的生日。你好聪明啊！甜甜是为了户口本来的，她为了气我，要去和谢思燕领证。小叔怎么会留着这些照片？检测到爸爸的怒气值70、80、90。照片给我。爸爸心里苦，爸爸不说，爸爸下一秒就要哇的一声哭出来了。打火机。怎么了？怕我拿出打火机，做出和他同归于尽的傻事？你要做什么傻事？你怎么把它给烧了？甜甜烧了我们两个的照片。9岁那年，爸妈出了车祸，爷爷奶奶也相继离世，外婆得了癌症，骆家一夜之间竟凋零到只剩我一个人。我听到佣人说，福是个灾星，是我克死了全家人。在爸爸的工作同事来家里闹事的时候，是小叔像一个天神降临一样带走了我。他带我去祭拜了爸妈，跪在爸妈的墓前立誓，说要照顾我一辈子。甜甜，回到我身边。在我的少女时代，和我亲近的小叔几乎满足了我对成熟男性的一切幻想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幻想的不是你小叔本人，而是他手中的权势？你崇拜他的雷厉风行，无所不能，实际上，你崇拜的是他手中的力量和地位。在小叔的羽翼之下，我可以仰仗他的威严活着，但我更喜欢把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。我要成为谢家未来的女主人，我也要获得让人敬畏的权利和地位。爸爸已经被妈妈吊成翘嘴啦！走，老婆，回家睡觉。甜甜，你是不是还在怨我当时没有护住你？因为当时我发现自己根本没办法坦然站出来，告诉所有人我对你问心无愧。我当时把你送出国外，以为距离和时间就可以冲淡我对你的感情，但我发现这根本没有。甜甜，我错了，我一定会完成你少女时代的梦想，我一定要让你嫁给我。小叔，他疯了！小叔，奶奶听说你生病了，特意让我过来看看你。
看你的样子，应该没什么事，那我就先回去睡觉了。甜甜在国外遭遇的事，你都知情了。小叔，你在说什么？洛九田在国外遇到什么事了？你知道骗我是什么后果？小叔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能有多大的本事，可以给在国外的洛九田使绊子？你说的对，你没有那么大的本事，能把手伸到国外伤害甜甜，另有其人。小叔，你刚刚在房间里说的话都是真的吗？你都听到了。今天早上，你刚跟家里人说你跟青衣姐的婚期都定好了，你知道奶奶有多高兴吗？现在你又说你要娶洛九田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字面意思。你娶洛九田，你这和自毁有什么区别？你是想把奶奶气死吗？你是想让我们全家人都变成脊梁骨吗？事以密成，不可透露半点风声。你要是敢把事情泄露出去，明威，我有100种方法毁了你。很晚了，回去睡觉。明威，你以前对甜甜使的那些阴招，我会一笔一笔的跟你清算。爹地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给我家宝宝搭配衣服。可是爹地，我有可能是个男宝哦。我知道你是男宝，但是这跟我打败你妈咪有什么冲突呢？那当然了，本宝宝纯属意外。行了。你刚刚在跟谁聊天呢？看来他还不能听到小七云的事，生活在谢家，还无法让他的心安回下来。我在跟宝宝说话。我来给你穿衣服。我自己来吧。不能自己来，既然来了我家，我就要把你重新照顾一遍。怎么感觉衣服小了？我好像胖了。妈咪是有大量码的。我去给你选个新的尺码，家里有给你准备的。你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吗？想我爸爸妈妈。你是这个世界上第3个给我换衣服穿袜子的。甜甜，我是你的家人，也是你老公。爸爸，你也会给小七月穿袜子吗？会，往后会有100个人专门伺候你，别来掺和我们的2人世界。小白菜呀，地里活呀，爹不疼呀，娘不爱呀。我怎么感觉小宝宝好像很难过的样子？小宝宝，等你出生之后呢，爹爹给你当牛做马，但你不能再影响妈咪的情绪了，知不知道？
孩子还小呢，怎么好像能听懂你说话似的？谁让我是他亲爹呢？甜甜，坐这儿来。谢谢容姨。哎，我爸呢？自从甜甜进了家门，你爸的合作电话就没断过。昨晚美股开盘，咱们谢氏在海外投资的10几家公司股票大涨。之前有几家公司呀，已经向谢氏提交了破产清算的报告，没想到一夜之间转亏为盈。你爸今天一大早啊，就被各股东3催4请的去了公司。是吗？我看看。这些业务本来是我在负责，你呀，就好好的在家给我相妻教子。你爸今年55，正是闯的年纪。哎，甜甜，阿姨给你做了汤，尝一尝，合不合你胃口？谢谢容姨。哎，对了，阿燕昨晚跟我说你已经把户口本拿回来了，那你们俩挑个时间，赶紧去把证领了。荣月，我看你想抱孙子，想糊涂了吧？亲子鉴定结果还没有出来，你就催着阿叶去领证。爸，什么亲子鉴定报告啊？昨晚你们拿了2份样本，偷偷的去外边做亲子鉴定，你以为我还不知道？爷爷，我看你还是没有搞清楚那2份鉴定样本。今天早上我截获了和顺鉴定中心送到家里来的亲子鉴定报告。什么鉴定啊？乖，你喝汤。爷爷正值叛逆期，就喜欢在家吵吵嚷嚷的。你喝汤啊，来，戴上耳机，听点轻音乐，有利于你和宝宝的身心健康。谢谢容姨。这份鉴定报告上白纸黑字上写着，2份样本没有血缘关系。你呀，还是趁早断了这份心思，还想让我你倒是听我说了没有？你把你的耳麦给我摘下来！谢爷爷，你在跟我说话吗？爸，检测到老爷子血压160，心率180。甜甜，家里乌烟瘴气的事儿，阿姨来解决。在谢家，你就负责开心快乐。多年之后，我又有一个妈妈来护着我了。你没听见爸说的吗？那个姓骆的肚子里怀的根本就不是思燕的孩子。嘿嘿，工具人小郭还不知道自己被亲爹当枪使呢。什么声音？谁在说话？先生，你不能进来！小叔，他怎么来了？少爷，傅先生是翻墙进来的，院子里好几处监控都破坏了，所以下去吧，这监控是我们黑掉的。啊？少爷为什么黑掉自家监控啊？我是来带你走的。傅丁香，你觉得甜甜会跟你走？甜甜怀的根本不是你们谢家的子嗣，你们谢家能容得下的？你从哪儿得到的消息？说甜甜怀的不是我的孩子？你们采甜甜静脉血做亲子鉴定，我早就知道。我被取静脉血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是谢思燕在我脖子上一顿砍的时候吗？我爷爷手里那份检测报告，你都看了吧？你们谢家的一举一动，都瞒不过我的眼睛。甜甜，跟小叔走。小叔，我没有被取静脉血，你看我胳膊上一点针孔和淤青都没有。谢思燕可能是趁你睡着采了你的静脉血，谢家的朱家医生技术了得，才没有在你身上留下针孔。甜甜，你还不明白吗？只有我能保护你，谢家根本容不下你。少爷，
国家鉴定中心发了一份紧急文件，请您过目。国家鉴定中心，思燕，难道你做了2份鉴定报告？我做了2份亲子鉴定。王妈，把这份文件给爷爷看一下。好。傅庭香，你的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你许多汗，该这是异地的前兆吧？2份样品存在亲缘关系。谢思燕，你算清楚，2个鉴定怎么会不一样？爸，送去和顺鉴定中心的血液样本是我和思燕的，这份呢是我和思燕在和顺鉴定中心的档案。和思燕去做了亲子鉴定，鉴定结果没有亲缘关系。爸，当年我生孩子的时候，阿恒可是陪产的，那思燕肯定是我的孩子呀。所以说，和顺鉴定中心的检测结果是被人篡改的。根据犯罪心理学的角度来看，罪犯最喜欢回到犯罪现场，欣赏自己的杰作，尤其喜欢贼喊捉贼。以后啊，我觉得我不该叫你小叔，应该叫你小丑。妈咪感到好难过呀。甜甜，不需要为不值得的人伤心难过。小叔，你把你刚才问我的问题再问一遍，是谁从中作为，试图让谢家容不下我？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。谢家是京圈首富，你当谢家未来主母，就必定经历风雨。只有我在你身边，才能护住你。我会给你找个听话的男人，让你安安稳稳的度过一生。当年洛家只剩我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很感激你把我从群狼环伺中救了出来。你给了我一个安稳到几乎真空的环境。我在学校里没有朋友，在国外我只要和哪个同学说一句话，第二天他就会闭着我。甜甜，那些人根本就配不上你。一直以来，我都在帮你，把身边有可能对你不利的人排除在你生活之外。你剥离了我的友情，污化我身边的所有人，神化你对我的付出，让我孤立无援，只能依赖你一个人。可是小叔，我也是一个成年的女性，我现在有了和自己骨肉相连的孩子，我要为了我的孩子争取更多更体面的生存环境。我要权利，要属于我的尊重，而不是像6年前那样，我被扇了18个巴掌之后，只能可怜兮兮的望着等待你来拯救我。甜甜，小叔错了，我当时……你现在给我道歉，也没有办法跨越时空，弥补6年前对我的伤害。我们都该向前看。傅庭霄，不要一错再错。来人，少夫人，叫保安来，把我小叔送出去。不用叫保安赶我走了，我自己会走。甜甜，你要在谢家受了委屈，傅家大门随时为你敞开。我倒要看看，在谢家，谁敢伤害甜甜？我就不信，甜甜孤身一人能在谢家站稳脚跟。老男人看甜甜怎么还是一副势在必得的眼神？老男人心里想，妈咪孤身一人在谢家是不可能站稳脚跟的。哼，小缺就是妈咪的福星，小缺要让谢家所有人都臣服在妈咪脚下。折断了甜甜的翅膀，却嫌弃她不会飞翔。傅庭霄为了洛九天能做到这种程度，他们叔侄之间的传闻不会是真的吧？龌龊至极！姑奶奶如此嫉恶如仇，要是让她知道自己那凤凰男老公连上地铁站旁待宰卖烤肠的寡妇，那岂不得气死啊！到底谁在说话呀？声音好像是从洛九天身上传来的，可他刚才没有开口啊。没想到我小姑子后院早已起火了。如月在笑我，
难道他也听到骆九天的胡言乱语了？小鬼，你怎么这么八卦？嘿嘿，通过这份亲子鉴定，本圈型已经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这个傅庭霄竟然敢算计到我的头上来了！一进谢家家门，就把谢家搞得争执不断。早在10年前，京圈就有骆家这位千金是丧元星的传言了。克死全家的命格是会遗传的，反正静月的身体对思燕又不过敏，以后也可以替思燕生孩子。吴奶奶还以为自己一手培养出的得力干将能帮自己巩固谢家的地位，却不知道庄静月能从你手里分走1半的姓氏基金。声音是从骆九田身上传出来的，他是怎么知道我的打算的？哎，你早上刷牙用的是马桶水，嘴这么臭。慧敏，你该明白长嫂如母的道理，别逼我扇你啊！少爷，静月小姐和庄先生来了。行，你下去吧。思燕，我爸说是你请他来的，你是想跟我爸商量我们的婚事吗？爷，你别笑太早啊！国家检测中心的报告有检测人的名字，你看一下吧。我看这份文件也没必要看了。即便骆九田生了你的孩子，我也不会认他是我们谢家的少夫人。行，小顾，要不你念一下报告中检测人的名字。检测样本来源：谢思燕、庄静月。来，吃瓜。思燕，你和静月做什么亲子鉴定啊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两方检测样本存在亲缘关系。思燕和静月是亲戚。我一早就收到了电子版的检测报告，所以呢，我就特地请来了庄先生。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我和庄静月会有血缘关系？这我也不知道啊！你们都看着我做什么呀？青丘河边草。庄先生，我就是觉得你脑袋有点绿。静月的身体里竟然有我们谢家的血脉，难道是那天晚上？竹内不过夕阳红，问心要从容。能给晚辈一点提示吗？大鹏这些年辛苦你了。爸，庄静月到底是咱们家哪门子亲戚啊？她是你妹，她是我妹。她是你的亲妹呀！我是谢家千金，充其量就是个私生女，哪门子千金？小儿子真厉害。走吧，我们下午去看婚纱吧。那你们这些家事怎么办？谢国昌啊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这20年，我为你是当牛做马的。你这是为了我！长辈的事情就交给你们自己处理，我们这些小辈就不上。我是你爸，你怎么能对我动手啊？爸，你当初把庄静月引荐给我，就是因为你对他妈还有私情。这感情的事哪有对错呀？你让我亲自调教你的私生女，还让我把她引荐给思燕。
你差点就把我推进深渊！你这个害人精！我也不知道，她是我的闺女啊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居然能听见洛九天肚子里的声音。小神仙下凡就爱听点儿小热闹。难道你也能听见他肚子里的声音吗？听我的！我可告诉你，甜甜肚子里怀的可是福胎，谁都别想动他们娘俩。农夫他说，我老公恋上地铁旁待在卖烤肠的寡妇也是真的。慧敏，听大嫂一句话，给男人花钱倒霉一辈子，给男人当伥鬼会倒8辈子霉。副总，洛小姐在国外发生的事，我们一路追查，其中资金链流动最终指向了傅家。您给洛小姐的那张银行卡，是老夫人联系的行长，私下停了境外流通。他竟然真的进了监狱，服刑了3个月。6年来，他从未跟我说。洛小姐之前给您打了很多通电话，你们都帮老太太瞒着我！副总，您忘了，之前您因为洛小姐的事正在气头上，甚至不许我们在你面前提起她的名字。我不让你们说，你们就不说了吗？她都进监狱了。人有悲欢离合，牛马点缀生活，智者不入爱河，牛马努力干活。恢复产业。副总，您不去公司了？我要去处理被我魔之扫过的人。洛小姐，我们店里最贵的婚纱都在这里了。这些都不行，给我换缎面、软纱材质的婚纱，不要鱼骨、重工钉珠和任何鱼尾拖尾款式。抱歉，是我考虑不周，我这就去拿其他款式。麻烦了。谢思燕都提前帮我做过孕妇婚纱的功课了。谢家媳妇进门，不能没有一场婚礼。但是考虑到你再过几个月身子重，精力不济，就不好再举行婚礼了。我们先传成品婚纱，下个月举行婚礼。不过你放心啊，虽然时间短，但是我谢家给你的牌面一点都不会减少。给你添麻烦了。你可不是麻烦，你是上天赐给我的新娘。爸爸，你跟妈咪去原说的拿路虎来喽！甜甜，不是包场吗？谁让他们进来的？谢少，傅先生说是罗小姐的亲戚，我就……亲戚？他们算甜甜哪门子亲戚了？向甜甜道歉。对不起，大小姐。小叔，你怎么能骗下外人呢？你这样对我跟奶奶，你让我们以后出去怎么抬头见人啊？心里不服是吧？那我就打到你父亲。贺天霄，你吓死甜甜了。还有小琪儿幼小的心灵。我今天带傅明威和我妈了，是想让他们为自己之前做的事向你道歉。副总，你都查到什么了？你之前在国外吃的苦，都是我妈瞒着我做的。
当初在你成人礼的时候，是我妈感到难堪，所以就开始报复。快向甜甜道歉。九田，你知不知道，你出国后，天啸的声誉也遭到了不小的影响。我当时气不过他对你使了绊子，我这把老骨头不该和你小辈计较，我向你道歉。小叔，你这么大费周章的把傅明威和傅老太太整到我面前，就只查清当年他们在国外对我做的事吗？难道还有别的事？会不会小叔发现我对洛九田做过其他事情？甜甜，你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就原谅我吧。我之前对你做的那些事情，你就别跟我计较了，就当是为你肚子里未出生的孩子积福积德了。是，我是要为我肚子里的孩子积福积德，所以今天这笔账我要跟你们算清楚。他懂我想做什么，也支持我去做。这个是沈清一的手机，你可以看看里面聊天记录。青衣的手机怎么在你这儿？青衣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要想让庭霄彻底和洛九田撇清关系，那就让洛九田成功爬上庭霄的床。只要我们帮洛九田把那层窗户纸捅破，小叔就会厌弃他，不再管他死活。往后，小叔就是青衣姐一个人的了。不是的，这是假的，这些信息都是假的。沈清一早就把聊天群解散了，不可能被抓到把柄的。你知道这代表什么吗？小叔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的。2个月前，是你们在酒店给我和甜甜下药的。先生，你手段了得，沈清一肯定早就把聊天记录删除了，你居然能恢复。沈清一的手机里还有6年前他和你的聊天记录。明天在洛九田的成人礼上，青衣姐就拿这些照片去大闹。这些照片是真的吗？我奶奶找私家侦探拍的，她看到这些照片很生气。6年前，你们就合谋起来，算计我和甜甜。庭霄，如果不是洛九天对你过界，我也不会对他下狠手。我只是想把这一切扳回正轨。老太太，我又做错什么了呢？6年前的那些照片，不都是你找人借位拍的吗？我对小叔从未有过半分越矩的行为。我太了解我儿子了，我要断的不仅是你对庭霄的如沐之情，我要亲手斩断庭霄对你的感情。成人礼之后，你就把洛九天送出国，这说明我的判断没有错。越是心中有愧，越是避之不及。我没太听懂他的意思，他是说小叔喜欢我？宝宝，喜欢你就像呼吸一样简单。措手不及，遇见你我开始也不太聪明。你不吃醋啊？我无法阻止别人喜欢你，因为你是个很好的女孩。不过呢，作为你的老公，我有权杜绝别人对你的企图。
宝宝本人就是粗犷成精了，整个人酸到冒泡。谁在说话？声音好像是从我的肚子里传出来的。妈咪，你能听到小祈愿的声音了吗？真的是从我的肚子里发出来的声音。嗨，妈咪，我是你的宝宝小祈愿。其他人好像听不到肚子里的宝宝在讲话。叶子听到了，你也能听，你也能听到我们的宝宝说话。一直都能。妈咪终于能听到小祈愿的声音了，这说明妈咪喜欢上爸爸了。小祈愿的话让妈咪红温了。谢思燕，这是故意做给我看的。甜甜，我会给你一个交代。我有交代，不用你给我。这胶带是怎么出现在我手上的？只要妈咪想要，本福星就能让你心想事成。明薇，跪下给甜甜道歉。妈，你也是。你之前就跟我说过，自己的错误要自己承担后果。婷香，我是你妈妈，你真的要让我下跪道歉吗？行了，小叔，现在道歉又有什么用呢？何况他们也从来没觉得自己做错了。甜甜，这么说你已经原谅我们了？我就知道你善良，要不是我们傅家养了你10几年的话，没有傅家，你早就被洛氏集团那些合作方给生啃了。停！小叔，麻烦把洛氏集团旗下的股权和产业都转交到我名下吧。从今以后，我和傅家再无任何瓜葛。甜甜，你要跟我划清界限。白眼狼，傅家管你吃管你穿，婷香要管理傅家产业，还要兼顾运营洛氏的项目。你倒好，怀上谢家的孩子，从傅家拍拍屁股走人，还想连吃带打。阿弥陀佛，我佛慈吧。大恶人造的口业，本祈愿星让你反噬自身。我的眼睛，奶奶，你怎么了？我的眼睛看不见了。妈咪和本祈愿星心意相通后，祈愿的力量大涨啊！叶子清算，恶人自有天生。我怎么发不出声音了？奶奶，你是说不了话了吗？怎么会这样？小叔，奶奶她是不是中风了呀？妈，快打急救电话！小叔，我直接把奶奶送去医院吧。太好了，能借机离开这里。别以为你能逃得掉。洛小姐，您的婚纱准备好了。好，我这就过去试。小叔，还请在下周1之前把洛氏集团的资料送到谢家。洛氏的产业这么多年一直都是我在带的，你要想你就一个人来。一个人？对，他一个人来洛氏集团做，我就把你想要的全都给。妈咪，此人绝非善辈，你不能单打独斗。我就说最近怎么总饿得这么快。小叔，我不是在求你归还我洛氏的财产，而是在给你下最后通牒。你要是再不主动交还，我可就要使用别的手段。副总，不好了，明薇小姐送老太太去医院的路上，2个人都出车祸了。原来恶人自有天收是这个意思。我先去试婚纱了，你帮我送一下小叔。好，去。甜
今天他眼里不再有我。闲杂人等，请赶紧滚！你不会待太久的。没有人没有人从你手里抢走，是被你囚禁在金丝笼里的小女，自己飞走。是简言曾主动离开了我，他原本是喜欢我的。好看吗？这个是小祈愿给我选的。思燕，宝宝，你是不是给你爸爸施了什么定身魔法了？没有啊。谢谢你当初选择了我。见色起意吧。富士集团的下半年战略计划将会从4个层面开始实施。第一，从市场目标。抱歉，林总，请便。情况属实吗？好的，知道了。副总，今天的会就开到这里吧。我们跟富士可能不会再合作了。林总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临时毁约可不是您的作风。这么多年，我都是看在骆家的面子上跟你们公司合作。你收养了骆小姐，又从骆氏拿了多少好处，你心里清楚。现在骆大小姐亲自重掌骆氏，背后又有谢氏撑腰，那我们金风集团对富氏的书写就到此为止了。林总，您这时候向骆氏表忠心，是明智之举吗？甜甜她对商业一窍不通，让一个醉心艺术的女孩跟你共谋商业版图，这是自寻死路。傅廷霄，你是真不知道吗？骆小姐在国外学习了法律、数学，又读了工商管理，还在华尔街实习了1年。你说什么？傅廷霄，你对骆九天真是流放啊！他在国外6年所经历的一切，你都不闻不问。我已经掌握了确切消息，去年华尔街被各大巨头高薪挽留的金融分析师，就是骆九天。你是说，去年华尔街横空出世的天才金融分析师9月？甜甜，他就是9月。我记得副总你曾想用500万的年薪和股权高价挖走9月，却被他给拒绝了。副总，怕了，有大批人闯进来了。让！上周骆氏将这栋商业大楼租给我，你们还不搬走？等着送你们上路啊！这栋写字楼是望江区最好的地段，我每次来谈生意，都在心里问自己：你傅廷霄收养了骆小姐，拿了骆家那么多好处，你真的好好对她？是他毅然决然的离开了我，选择了谢思妍。你这种人根本不是骆小姐的良陪。哎，如果你敢打砸这里的一样东西，我就报警。都什么年代，我们也懂得创文明、树新风。我今天就在这里跟你一直耗。你要干什么？
我就想在这儿跟直播间的老铁们唠唠嗑。富氏集团总裁抢占洛氏商业大。我以为洛氏各产权拿回来并不容易。有本权星在，人生一如鹅掌。那是因为你妈咪是个很厉害的人，就算她在国外，也没有放弃自己。你怎么把橘子络都给撕干净了？爸爸是一点苦都不让妈咪吃呀。你不是说过你不喜欢吃橘子？傅家的人和我相处多年，他们都没在意过。海燕，我挑的育婴师。妈，尚奶奶，我是来给您上课的。不对，要上育婴课的不是我儿媳妇，是我儿子。啊？大少爷又没怀孕，他上什么课呀？天天怀着孩子已经很辛苦了，想学习怎么照顾新生儿这件事，就交给我儿子吧。可以啊。做妈妈的也是要学习学习的呀。好，那我和思燕一起上育婴课。那我也要学。太太，您都生过孩子了，生过孩子怎么就不能上育婴课了？今时不同往日，现在啊讲究科学育儿，我老一辈还不能与时俱进呢。这育婴是有问题。要是敢对本宝宝和妈咪不利，就等着受死吧。正确的抱孩子姿势呢是这样的，首先，可爱的宝贝，我们依然相聚，能并肩这份喜欢，是命运给的逃离。原来幸福是有人懂你的每一句碎语。喂，副总，谢家一大家子都来上课，我根本没有办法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对洛小姐的肚子下手呀。你助谢家有的是机会动手，人放机灵点，别让我说。副总，您的办公用品是先搬回富宅还是？先搬回富宅吧，千万别声张，不能让家里人知道。过2天，我们就能搬进新的办公楼了。1天内富氏所有员工都搬离了星辉大厦，富家的人怎么可能会不知道？副总，我们真的能在2天之内搬进新的办公楼吗？你在质疑我的能力吗？不看，我怎么觉得重新另找工作会比等着搬新办公地更快？沈清一怎么不接电话？副总，沈家的佣人刚跟我发消息了，上周沈家清退了所有佣人和司机，佣人还说沈小姐订了飞国外的机票。她去国外玩几天也该回来了。可佣人猜测，沈小姐一家出国后就不打算回来。你说什么？副总，下个月就是您和沈小姐的婚礼，去国外找沈小姐就如同大海捞针，您的婚礼场地要不要取消了？沈清一和我妈合谋对付，年年的失败了，他怕我报复，就拖家带口跑到国外去。也罢，反正我的婚礼本来就不是为她准备的。不是为沈小姐准备的婚礼。副总，那您要娶谁呢？婚礼场地不要退，再给婚策团队500万资金，让他们打造一个比谢家排场更大的婚礼。副总，您这是何意味？新娘都跑了，还要加大婚礼排场？把我的婚礼定在和谢家婚礼的同一天。啊？副总，恐怕要让您失望了。拿着吧。谢家已经有金钱付实了我。太太，我绝不会有二心的。张婶，在我们谢家好好干。下个月，你孙子重点学校的入学名额已经有着落了。
谢谢太太。跟我们家比才艺，富强的老小子拿出手的东西根本不够看。在本区任性的法力，全网都知道老男人带着自己的办公用品灰溜溜的离开星辉大厦。这下我小叔要想再找办公室，可就难喽。2号技师给您服务。啊，你好好表现，我让妈咪给你加个分。按摩手法学得不错啊。太太要是喜欢的话，我还能帮您按摩其他地方。你别乱来，宝宝他听得见。妈咪呀，宝宝可以帮你和爸爸用另一种方式。什么方式啊？行了。昨晚就不该答应小祈愿，这下让我怎么面对谢思燕啊？没事，妈咪，一回生二回熟嘛。不行，我得去工作了，公司还有一大堆事儿等着我呢。有老公给你打工，你可以多睡一会儿。我沉浸在你的温柔乡里，你也不用出去工作了。行，那就让我爸跟我小姑给你打工，反正他们年纪大了，孝顺，正是该在岗位上拼搏的时候。没见过你这么啃老。即使你没有怀宝宝，我们也不会让你跪的。儿女的膝，跪的是自己的亲生父母。容易和谢叔叔带我，让我回到了我爸妈还在的时候。甜甜，即使我不是你的亲生母亲，但是思燕有的，你也会有。我们谢家绝对不会亏待你的。小姑，拿着，新婚快乐！谢谢小姑。还有甜甜，这些你先拿着。哇，本姐姐最喜欢金灿灿的宝贝了。那我就先替甜甜收下。小祈愿喜欢金子，以后姑奶奶会给的更多。甜甜，你给我们谢家带来了福星，小姑也是有脑子的。往后我再也不会伤害你半分，以后在商业上有需要小姑的，你尽管开口。谢谢小姑，以后还请多多关照。九田，这杯茶呀，该我敬你。爷爷在圈子里颜面尽失，只能来帮你打腿了。谢老爷子，我之前的事儿是爷爷的错，我这把老骨头啊，还能为你的事业再出点力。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家庭和美，您的后半生也会喜乐无忧的。以后爷爷都听你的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
那我们就先出发吧。甜甜，你晚点动身，我们先去会场准备一下。走吧。别紧张，我在婚礼现场等你。这是去婚礼现场的路吗？啊，这个司机有古怪。为什么停车啊？小叔，小叔，出发。小叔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去婚礼现场。这不是去婚礼现场的路。我们是去属于我们两个的婚礼现场。我们俩？你疯了吧你？是，我疯了。为了你，我做了这么疯狂的事。你自己发疯，别带上我。甜甜，这么多年，你一直都在引诱我犯罪，我本来从未生出过其他心思。甜甜，既然你喜欢我，那我就满足你。你少自作多情了，谁喜欢你了？是，我就算是曾经对你有过一点懵懂的感情，少女怀春也不过就是一个春天罢了。我对你的敬仰，对你的如沐，早在过去那6年里消磨得干干净净。甜甜，我知道你还在怨我把你放出到国后，我不敢去打探你的消息，我甚至都不许身边的人提起你的名字，我害怕一旦有人提到你的名字，我就会止不住的想。甜甜，我对你生出的那点心思是龌龊的。我算是听明白，你喜欢我，但你不敢承认，你害怕你树立在外面风光激越的形象因为我而遭到破坏，所以你把我视为罪恶之源，把我流放在国外，不管我的死活。我问你，这6年来，你有没有过哪怕一刻真心希望我死在外面？这样，你的污点，你那些龌龊的心思，就会随着我一块消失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甜甜的婚车应该已经到了吧？夫人，不好了！少奶奶乘坐的婚车被调包了。什么？调包？调包是什么意思啊？少奶奶所乘坐的婚车有12辆车前后护航，在上了跨江大桥后，有一辆套牌车冒了出来，混进了车队里面，导致车上所有人都没发现。那甜甜坐的那辆婚车呢？少奶奶所坐的婚车已经到了酒店楼下了，但少奶奶不见了。阿燕，我现在承认，我承认我喜欢你。你不想当条谢思燕的孩子，我不会逼你，我可以当孩子爸爸。往后余生，我照顾你和孩子。今天婚礼现场来了很多人，我给你的婚礼排场要比线下给你准备的婚礼排场还要大。施家嫌你怀胎成婚，上不了台，所以就只请了谢家内部的人，要让全京城的人都来见证。谢家只请内部的人，是想我免于报仇。他没有代摆宴席，是害怕我多走路，但热搜和头条早就安排好了。我要让谢思燕的婚礼成为一场笑话。神经病！妈咪，别担心，爸爸那边已经准备好接应了。
啥？付天晓那小子要抢我们的新媳妇儿？咦呀，这简直就是骑在咱头上拉屎的！子夜，子正，叔爷叫人把他扯倒了。不行，半路拦截，只会波及到甜甜肚子里的孩子。那你看要咋弄？二叔，通知宾客，我要换婚礼，举行婚礼。甜甜，这就是我能给你的一切。我会在所有的反对中，尽力的娶你为妻。你现在还不知道我和谢思妍谁更喜欢你。主持人，可以开始婚礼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想抢婚？我告诉你不可能！小叔，谢谢你把甜甜送到我身边。不可能！凌霄啊，你像父亲一样把洛小姐送上台的一刻，真是让人感动。洛小姐自小失去双亲，是庭霄收养了她。洛小姐这次结婚，庭霄牵着她的手上台，最合适不过了。不是，我邀请他们是来参加我的婚礼。小叔，跟我鱼死网破，一无所有，沦为金圈笑柄，或者像个长辈一样，把甜甜的手送到我手上，你自己选。谢思燕，你收买了他们。民心所向罢了，没有人想看到你结婚，没有人看好你们的爱情。小叔，谢谢你送我走这一段路。甜甜，别抛弃我，请你也别抛弃你自己，好吗？比起看到你自毁，我更想看到那个冷静理智、光风霁月的小叔一直都在。感谢傅庭霄先生带着骆九田女士走到新郎面前，你们在生命的长河里相遇，注定只能陪对方走一段路。恭喜恭喜，乖乖，白头偕老，才女貌。恭喜啊！傅先生与骆小姐相识于微末，他陪骆小姐走过半生，而今骆小姐的丈夫将陪着她走向人生的后半程。我陪着你，别哭。先生，你心率都快爆表了，我怕等会儿您先在这里面撅过去。别管我了，就算我真撅过去，你们也得先顾着我老婆。好，那我们准备开始了。好。等一下，我好像生出来了。啊！老公来了！天哪，这孩子是来报恩的吧？长得也太水灵了。啊！谢氏股票又大涨了20%，你看这是什么情况啊？
我这时候哪还顾得上股票啊？阿弥陀佛，圣母玛利亚不。恭喜你们，是个漂亮的小弟弟。我儿媳妇怎么样了？产妇状态很好，就是孩子的父亲有点低血糖，产妇在里面陪着他。那我先进去看看九田。这个是谁送给小祈愿的？哎，这平安锁是什么时候戴上的？平安锁是小外公给的。小叔他来看过小祈愿了，还算他有点良心。小祈愿，小祈愿是爸爸。